都弟弟王豆豆满头大汗。嗯他又荡起来了，这个弟弟。螃蟹了。啊，螃蟹了，看一下，婆婆早上一大早买了这么多过。螃蟹。龙利鱼。螃蟹。嗯，螃蟹，妹妹都不会吃的，应该等一下弄一些肉给她吃。这种是三眼蟹，小个，但是都很饱满的，看到。哇，这个好好看哦。要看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。哦，这个是龙利鱼。龙利鱼啊，两米七。嗯。看一下龙利鱼，就要买它这个边是红的。哦，这种有小个的是吧？这叫红肠龙利鱼，好吃。这个也妹妹要来帮忙了。哦。抓钓。这个它是杀好了，这边的这个是还没有杀，在两个汤煮买的。他嘴巴又在咽口水了，弟弟。他这个小嘴老是在咽口水，以为是个鱼是可以吃的。这个没有处理的，现在要处理一下，把肚子这里剪掉一点点就可以了，到时候再洗一下。这些大条的留给弟弟妹妹吃。这个装到袋子，放到冰箱速冻，全部都是用这种袋子装就可以了，没有打真空的。一包四五条，五条。这个要中午煮的。这个要中午。这么多包了。婆婆早上是早出去，然后才能买到。很早就在那里等了。这些鱼婆婆都是每天有就要买回来，冻到冬天的，到时候冬天没有海鱼的，所以到时候就有得吃了。现在处理螃蟹，现在这些鱼我们就是边吃然后边买，有一些就要放到冬天的，因为冬天没有海鱼的，这些海鱼是非常少的，有的话也是人家自己冻的然后拿出来卖的，那还不如现在新鲜买回来冻。每年我们都是这样的，所以潮汕的朋友很多都知道的，这个时候有鱼全部会买一些冻到冰箱里，然后鱼的话你不要去拿出来解冻，不要泡水，它是可以冻很久的，不会说不新鲜的。这个螃蟹也是非常新鲜的，看一下。一般这个三眼蟹在我们这边就拿回去腌制的，但是我们家小朋友要吃不能吃生腌的，这个怕肠胃不好，有一些是接受不了哈，全都是满满的肉，这种没有膏。弟弟你要吃吗？他要下来拿了。哎呦，现在要来洗一下。哦，这个手要伸过来拿了，手，等一下，扎到了啊、哦！对啊，螃蟹，等一下夹你的手，好多肉啊！拿进去，这个肚子本身就是这样的，龙利鱼的，还有那个肉鲳鱼也是，花鲳鱼也是，有一些朋友他说这个肚子这样是不新鲜。本身就这样的、哦、就是这样黑黑的，然后它那个鱼刺好像会掉出来一样的，非常新鲜的。大小条都一样。清洗螃蟹，它这个里面都有一些膏，要小心一点，慢慢冲洗，不然容易掉出来。